你可曾试过，有一样东西，你本来很想要的，却不见了。你满心以为再也找不见了，多年之后，却又再次出现。我叫你阿旭成吗？周先生，你功力再好，背后也没长眼吧？没长眼就好生做了。他果然是周子舒。高山流水，知音难觅；天涯浪客，为君与我足矣。目之所及，又有什么东西值得你一直醒着呢？便是长梦不醒，又有何不可呢？阿文，我以前觉得你是装疯卖傻，没想到你是真疯。我跟你东拉西扯，是因为不想说谎骗你。不可信，这就是你要的结果吗？他们不算是坏人，是周首领。你敢说你平生所杀的便都是坏人？好的，平生所为，你我这样的人，平生岂堪一搏？可事过境迁，你已经再要不起那样东西了。我就是觉得活着，我们是鬼，给太阳晒；鬼见了光，还有个人的名字，给我这么叫，是要灰飞烟灭。真的挺好。世间蠢人，横河杀熟。周子舒啊，周子舒，谁还能比你更蠢？明知不可为而为之，明知人心难测而行之。我想赌一把，你就是我认识的女人。所以你觉得我是个好人？坏人放下屠刀可立地成佛，好人做了坏事难道就永世不得超生？没这个道理。周子舒，为了这身武功，我还是我吗？可是你首先你得活下来呀。阿翔，他就要死了，你的经脉即将枯死，就算是神医谷主在世，也救不了你这块朽木。我眼看机关算尽，大仇将报，天就快要亮了，可他却要死。我明白，我自然比谁都明白。我就是觉得有点好笑，原来我的一生来来回回还是不合时宜。早知如此，我跟着他做什么？性格决心，死我心。想要的东西要不起，想留的人来不及。幸好既见君子，幸好云鸿不喜。小人我第一个要求就是让你在这大街上跪上三天三夜。大，我是有眼无珠的小蠢货。你干，只要你肯治他，别说三天了，三个月我都愿意。我把这条命赔给你都无妨。你要测真的连毒入心脉的人都能够救得回来，那经脉枯死之人呢？他是中计的，明知道老子余生有限，还要戴着一副假面具敷衍我。不是假的，是真的。我何时骗过你？阿旭，相识以来我从未骗过你。